张先生买的是2017款荣威 EI6 油电混合车，跟杭州车共享汽车租赁有限公司签的销售合同。他自己平时做空调安装，买车主要是装货。当时在网上找到这家公司，试车时就发现不太对，车子冒黑烟，屁股冒了一股黑烟，冒了好几次啊。然后我问他，他就说这个是正常的，好，他放那里好长时间没开了，说这样是正常的现象。那因为我不懂车啊，我当时没想那么多，我想看嘛，那也有可能啊，他们这么说也有一定道理。 那你之前有没有买过车？之前买是买过，但是就是没有研究过这方面嘛。张先生当时花了71000块钱，说是买来后发现车子偶尔还会排出黑烟，前段时间开车在路上低速时，车子还出现了突然抖动。正月11从老家赶过来，然后我跟我女朋友她父母啊也住在我这个车上，然后高速下了高速一之后，在萧山那边高架上面，因为有堵车现象，然后我又踩一个刹车，整个是跳了十几下。当时我女朋友父母他们直接说这个车是这样的，坐的有点怕了，他们说。当时听了什么感觉？我当时听了，我感觉花了7万多买一个本来就10多万块钱的新车，当时是心里确实是感觉比较不好的。张先生把车开到钱塘区一家荣威 4S 店售后部的陈经理进行了检查。我们查了维修历史，它是有存在一次19万公里的一次维修历史的。是在什么时候？是在那个2021年1月份，它的发动机已经存在老化迹象，而且存在过维修的历史，然后里面积碳很严重，导致发动机会有经常的抖动跟排黑烟。那这个车有没有出过重大事故呢？重大事故目前看的话是没有，但这个东西肯定要找专业鉴定机构。陈经理告诉记者，这辆车主要是发动机有问题，原因还是开的公里数比较长，缺少保养，后续维修要10000块钱左右。记者看了一下仪表盘上显示里程数是32000多公里。买的时候他上面跟我说了这个车是12万公里，我看了里表层确实是12万公里，那么就是说他们100%是调过这个表然后卖给我的。那你现在这个车上我看也不到12万呢。车上因为我买来的时候我怕就是说亲戚或者朋友开出去的时候，人家说我买了一个12万车子，那12万公里的车子啊，然后我就意思就是要求他们帮我调到个3万公里，就这个意思。合同上写了杭州车共享汽车租赁有限公司的地址在好运街152号，找过去没有看到这家公司。电话联系上一位胡老板，他说这家公司转给了一个朋友，去年换了位置，这辆车是他从租赁公司收来的。销售时的里程数显示是12万多公里，张先生试车时没有问题，自己没有帮他调过表。因为他是网约车了，他不是私家车，你明白吧？本身就是跑滴滴用的。我只告诉他，我说我现在看到的，反正我肯定是没调过。我说那至于客户有没有调过，我说我真不知道。我说因为这个东西，你说你怎么敢包？因为车子又不是我在用，跑滴滴他是做生意的。这个车子的发动机有没有修过？这个车的发动机，说实话我不知道。当时卖车的时候您没有跟他说吗？或者你有没有了解过？因为这个东西我跟你说了，我这个我们真不知道，我们只知道张弛发动机跟变速箱是好的。根据浙江省实施消费者权益保护法办法，二手汽车的行驶里程、维修等情况无法核查的，销售经营者应当将无法核查的事实和可能存在的隐患以书面或者其他可以核查的方式告知消费者。张先生说，现在 4S 店这么讲，这辆车自己也不想要了，希望能够折价卖给对方，或者让对方给自己换一辆。车子有问题，我承诺的，我说我给您修，没关系，有问题我给你修，就因为这个咱说好的事情，是他没空修，他把车子送到我那里，然后他又开走了。还有一个方案就是他放在我这里，我可以给他卖，但是现在卖的价格呢，就是现在的市场行情就是48000块钱。那一年前这个车有71000吗？这个车子从什么时候开始跌价？他买的时候是最贵的时候买的。就他买了以后大概2个月不到，这个车就跌到400多。张先生说自己之前一是比较忙，二是车子的问题偶发，不是每次来都能够看到。后来他反馈胡老板答应换一辆车，他接受了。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